第一段是记载在《民诗笔记》第一章十七节到二十节，第二段《圣经·约翰福音》十七章十一节。《民诗笔记》第五条部分，往往在带拉尼斯以斯拉尼西米以斯铁记，他先用华语来读。以后我对他们说，我们所遭的难，耶路撒冷怎样荒凉，城门被火焚烧，你们都看见了。来吧，我们重建耶路撒冷的城墙，免得再受凌辱。我告诉他们说，我神施恩的手怎样帮助我，并王对我所说的话，他们就说，我们起来建造吧。于是他们奋勇做这善功。但何伦人三巴拉并回努的亚南人多比亚和阿拉伯人基善听见，就嗤笑我们，藐视我们，说，你们做什么，要背叛王吗？我回答他们说，天上的神必使我们想通通，我们做他仆人的要起来建造，你们却在耶路撒冷无份无权无纪念。看大家的量，后来我甲因讲，咱所拄到的患难，耶路撒冷转银行，城门互火烧，恁拢看见。来啊，咱搁起来去耶路撒冷的城门，免得咱搁受凌辱。我甲因讲，我的上帝的手转银帮助我。甲王对我讲什么话？因讲，咱起来去做。对安尼，因奋勇做即个好个工，总是好伦人三巴拉，甲最落魄个阿文人多比亚，甲阿拉伯人之身，听见就起笑阮，看见阮讲，恁所做是啥物？要背叛王嘛？我因因讲，天顶个上帝伊要予阮兴起。阮最一落魄个要起来去做，总是定地要设定无分无权无名字。耶稣圣经约翰福音第十七章第十一节，从今以后我不在世上，你们却在世上，我往你们那里去，我往你那里去，圣父啊，求你因你所赐给我的名保守他们，叫他们合而为一，像我们一样。约翰福音第十七章十一节，打了后，我无伫世间，因伫世间，我归伫你先的爸啊，愿你的你的名，就是你所给我的来保守因，和因做一个亲像咱一样。这时我们要来正道，请王牧师来正道，来啊！我们一起建造，那请王牧师来见证。